请求微信登录如果返回的状态码是 201, 就说明了服务端给用户生成了一个 token。回到项目，打开之前定义的微信这个模块，找到微信 login 里面的这个成功的回调。这里我们可以去用一个回调，把得到的响应交给这个 callback。然后让这个微信 login 这个方法支持一个 callback 参数。再回到这个个人大页面的逻辑，找到使用了这个微信 login 这个方法的地方，给它一个函数作为它的参数，这个函数呢支持一个 response 这个参数。在里面我们可以去用一下 switch, 判断一下 response 里面的 status code, 设置一种情况，如果状态码是201的话，我们可以用一下 set,JWT, 去把 response 里面的 data 交给这个方法。下面我们再用一下 this 的 set data, 把 response data 里面的东西拿出来放在这个页面的数据里面。再回到微信这个模块，去掉这里面输出到控制台上面的这个 response, 可以把它作为这个 switch 默认要做的这个事情。这里呢还用了一个 set JWT, 回到页面的顶部，我们可以去把需要的这个 set JWT 从小程序的实例里面拿出来用一下，然后再回到开发者工具，按一下微信登录，成功以后会在个人大页面上显示用户相关的信息。